当然我们的左手边的这一位呢，就是我们专门负责脱掉的黄小队长。黄小队长好。黄小，你好。大家好。那想请问一下小队长，我们在执行脱掉勤务的时候有什么要注意的事情？是我们要先明确的看这个违规现场它的违规事证是否明确。是。那这部违规的车辆它所停放的位置，还有它车内的一些财物状况，一定要先检视一番，车损等等，先拍照，坚持下来，我们才有开始要求我们的拖吊车司机开始来执行这个拖吊连结的动作。报告小队长，如果说这些东西都巡视完毕之后，你要进行拖吊的同时，车主刚好跑出来，哦，刚好回来了，啊，快点，我断掉啊，我断啊，停下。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处理？可以拖吗？我们在拖掉，为什么要拖掉？就是因为当事人不在现场。今天你车主既然已经出现了，是当然就不需要我们再来代执行了。你只要出示你的驾照、行照，那我们就当场填示这个违规举报单。是，他只要处罚违规停车的部分。是，在这边还有一个很重要一点，当下你车主出现的同时，拖吊车的作业是否完全完成了？所谓的完全完成，就是封条、地面等等都好了之后，对，包含后轮的辅助轮也架设好了，还有一个最重要一点，是否已经脱离原来位置，移动了？对，这个当下就不能放，会影响到其他车辆，是，其他用路人。谢谢小队长，谢谢。我们等下就要去拖掉违规的车辆了。好，好，那我们两个谁去执行呢？剪刀石头布。你为什么不行？你是不是想去？没有，你想去吃饭？没有，不是，因为他车辆只能坐两个人啊。今年约司机。没有，这样子是。对啊，那你去啊，那你去。不是，哎，我跟你讲，不要开，我跟你讲，哎，你说，我刚刚想说赢人决定了。是的。鲍小长，我跟你一起执行。太好了。台哥他们等一下就到了，台哥 key 的，对，我等一下先跟你蕊内容。好，今天 VCR 的内容会比较有趣一点。OK OK。哎，还好吗？还不错，因为现在我们要开始执行，因为前面提到了，我们先用消防栓，是完全不行。但是重点不是这个，刚才是安全。这就是。黄小队长，那我们现在在取缔的时候，我们这台车有什么要注意的？首先，我们到达违规现场，一定要先确认违规是否明确，车内有其他人员，或者说有宠物，或者有什么贵重物品或包包之类的。好，没有。好，那接下来就是看看有没有明显的新旧的一个刮擦痕迹，那并且要注意拍照产出的动作。哦，好像都 OK， 都 OK。报告小队长，想问一下，如果是说像这种红线是一个责任，那他又停在这个消防栓，他会开两张单吗？哦，这个不会，因为他是重复。那我们还是一样，一个。所以他以后停这种就要停在十支消防栓旁边，他就能赚到。对啊。我说你最近在忙什么？都忙啊，忙排舞台剧。舞台剧？你什么时候可以演舞台剧啦？大家可以来看一下。就这样子要拖走了。拖走了，哎呦。然后我们车门要贴封条是吗？哎，这路好快哦！在现场留下拖掉的车号及联络方式。这个有雨水淋不会有事吗？这个是防水的。哦，防水的。太阳太大的时候，超过30度，纵使它溶解的时候，还是会有自己留在上面。但是它也会过几天就分解掉了。好，你呢？哎，我脱掉厂见了啊！好，谢谢。哎，大哥，那是不是你的车啊？
我们今天要走了，OK了，走了，要走了，就这样。包括说，我们两个今天的已经是一天的勤务结束。对，非常辛苦，是特别为了你们。好，交通警察大餐，真的吗？来，你们参观一下，好吧？太好，谢谢不到，真的可以吃吗？真的可以吗？可以吗？辛苦了一整天的，是吧？对不对？来，坐。是。才知道这个交通大队的勤务有多么的繁琐，超级繁琐。从一早八点，现在到晚上已经也快八点，我们还要再出一个晚上查酒驾的任务，查有多难当？而且每一件事情都有关于生命安全，真的。你们可不可以不要再酒驾？你有没有想过警察？喝什么酒啊？大哥，这是今天的重点戏，两位先跟分队长报道一下。好，分队长好。各位好，分队长这边请。我们想请教一下分队长啊，等一下我们在这个查测这个酒驾的时候啊，我们有些什么要注意？通常我们要会请同仁注意一下生命的安全。生命安全？对，查酒驾而已。今天你有喝酒吗？这样有生命安全？通常会有民众会逃脱，或者是冲撞警察都有可能，甚至有弹枪也有可能。请问一下，大概实践的话，会有几件会有逃脱的？最近有越来越明显的趋势，因为酒驾罚则越来越重。不好意思，那我借两分钟，台哥真的很，我真的很荣幸跟你合作一下，你帮我改变台哥这件事情，因为你是这个世代最好的年轻的主持人，谢谢。拍个大头照好了。对，可能是最后。喂。那我们要怎么防护？通常我们晚上的时候有律定，同仁一定要穿防弹衣出勤。防弹衣可以保护重要部位。对。但因为每个人体型因人而异，像台哥他整个身体里面的比较重要的部位是属于在下半身，对，力气比较大。他万一这边两枪他就去了。Ecmo 可以救。Ecmo 可以救。Ecmo 可以救。台哥外号是什么的？袋鼠。不是，袋鼠怎么那么大颗？我买个够还是？我们现在出勤的哈，真是莫名其妙。帮你领东西了。好了，台哥已经去了。
但是他去没有，是要去装酒驾以前要闭目嘛，养精蓄锐。小队长，是说比方说我们在出勤的时候，那、我们在车上的时候可不可以休息一下？当然，你稍微眯一下可以吗？当然是可以，但是台的可以的话就尽量不要。对呀、啊。指导一下吧，而且现在其实都严肃起来了。就是、小队长带头执勤，对，要来做停车拦检酒测的勤务。等一下是不是他们摄影机就不能跟在旁边？经过的车辆不排除可能会遇到一些状况，所以真的等下不方便我们的摄影大哥拍摄，可能就用我们的 DV 跟密录器的收音。好，所以我们就要开始拦检了。哎、欸，紧张了，紧张了，大家还是要谨慎、哦。那分队长，这样就是您就带我。哎、欸，分队长比警务员还大一点的。欸、他是在警务员比较大，是他在外勤那个冲锋陷阵的，那我就是在后面拟定这些策略的。哦，策略的哦，诸葛亮跟赵云的这个。他们都你给我一听看到一个文一个武的意思啦。哦，赞赞赞赞赞。那两位赵云、诸葛亮，我要先退，勤务要开始。要退就退，我要先退了。诸葛亮，你就永远是退的。我先退了，不好意思。哎、欸，进入了拦截的感觉，就是大进入了作战区域耶。真的要对他们怎么样？因为我大灯一开，就是说，你那时候要看。这很不爽啊，劝导你啊，劝导。会不会？对。先生，不好意思，没带好。他们直接脱帽。大哥来这边。怎么没有戴帽子？我们躲一下，然后躲一下马背。马背，马背，马背，马背。我不知道，我都是多一点的。方便查一下吗？才干嘛过去跟他讲一下说。对，我给你 Google 的那个位置。来宣布说你是响的，哎，请问报就好了。好 ，OK， 好。这个有问题啊，这个回转，这是要想回转。测一下好不好？你说你中午喝的是，那是你中午喝的，你什么时候结束？拿个酒测器，我去拿个酒测器。请问，向东什么时速？我去走。那请问向你警告说，接受警方对你实施酒精呼吸检测。警方现在第二次明确的告诉你。警方现在要对你实施酒精呼吸检测，请问你是否要配合？
不要撤哈。好，警方现在第三次明确告诉你，警方现在要依规定对你实施酒精呼气检测，你是否要实施？你明确，你明确讲，要不要配人？不要撤嘛，不要撤，那就是拒撤，是吧？拒撤，警方现在先告诉你哦，你必须处罚新台币50,000元罚款，另外吊销驾照3年，另外施以交通安全奖金，那车辆当场一次保管。哦，你了不了解？没事，我没事。了不了解啦？你了不了解？你告诉我你了不了解？知道。知道哈，好，那请问你还要不要拒撤？不要撤啊！你不要撤哈、哦。那依规定就是，来麻烦一下，还是一样，有摄像拿出来，一样全程摄影。绝对不要拍，真的，不，这样不好，这样不好。等一下，开支巨资的单位，就是，他就是不要。哎，听我讲，听我讲。讲认真，你要那么骄傲？你刚才在车上，你刚才在车上，你不是讲很屌？我就不太敢直。你刚才车上讲说什么？我跟你讲，这些人就是要这样。我看整个全部变超严肃的。我也不敢。欢迎队长，好，你好，你好。辛苦了，好，谢谢部长队长，今天两位感觉怎么样？我觉得非常的充实，对。然后今天也是跟小队长的学习，还有我们刚刚分队长带我们体验到我们交通警察的辛劳，对。还有兴趣当警察吗？然后有兴趣哦，非常有兴趣。下归岗会当讲是卡巴手臂竖起无咧，苦力背起半斤全斤吊背啥无法掉。第一个镜头应该是卡巴。刚才有一台车从我脚上压过去。阿妈你怎么了？阿妈。所以我们要请问一下吴大师，最后，请说，我们今天这样整天的表现，有没有机会当一名交通警察？这个我们有这个3级的考核。首先先问小队长，队长您觉得及格吗？没有不及格的问题。哎呀，谢谢小队长，没有，谢谢谢谢。我们校长是比较仁慈，谢谢。但我们分队长就没有那么简单了。哎，勉强可以啊。我们只要有勉强就是80分以上，80分以上。对。最后就是我们综合考评，是经过整天这么辛苦，是我看来两位当然是，漂亮，是这样的吗？对，漂亮。市政更重要工作是吗？对，尤其是特别市政 PD 小组 ，PD 小组是 PD 猪跟 PD 猫。因为我是觉得我们刚刚看到的蓝那个酒驾都已经下很像下成这样。刚刚小队长本来在旁边还在教我们说怎样怎样，就真的拦截的时候，哦，好严肃哦，了不了解啦？我讲了，两位就好像吓得要命。可是我看两位也是有模有样，但我们两个根本就不敢过去。还好你没有防弹背心，差点拿那个护盾。非常欢迎你们加入，谢谢谢谢两位，不仅是及格，而且表现非常好，谢谢，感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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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谢谢。谢谢好，在这边郑重宣布，一日交通警察成功。
天下来，这应该是有史以来的一日系列工时最长的一集。我觉得工时长，而且再次了解到这个工时并不是说我们的工时，就是交通警察平常的工时。对，所以我觉得我们有时候遇到警察拦截的时候，我们一定要跟警察大人说一下，说警察先生您辛苦了。我们现在只是想看你能够来，因为拿车，所以我现在是真的要自己花完付完钱，然后把我车牵走，是这样吗？是啊，我的 Visa 也没有拍到，货也没开到，我要拍到，自己倒贴，这一段 OK。我要拿那个费用过来，然后过来贴那个，真的去领车，可以把朋友车拖掉走掉。感谢大家，我们是不要制造完，一定要订阅我们的频道哦。记得追踪我们的粉丝团以及 IG、Twitter。最重要的是帮我们分享影片哦，就这样，木曜室，下次见，耶、yeah ！好 ，OK， 耶、yeah ！哎、yeah 欸，我的 solo 呢？我讲什么？哎、欸，我一个人还要讲什么？哎、欸。